读课文，自相矛盾。很久很久以前，有一个人在街上卖兵器，他手里拿着一只长矛，大声叫卖：我的矛是天下最锋利的，什么东西都挡不住它。说完，他手持长矛向身后的墙上用力刺去，结果墙上穿了一个洞。周围的人看了都鼓起掌来，还有人在高声叫好，好矛，真是好矛。卖兵器的人听了十分得意，于是又举起一块厚厚的盾牌来叫卖：你们看，这块盾是天下最坚固的，什么兵器都刺不穿它。周围的人听了都感到奇怪。有一个士兵上前问道：用你的长矛刺你的盾又会怎样呢？周围的人听后都笑了。卖兵器的人傻眼了，不知道如何回答，只好收起兵器赶快走了。精卫填海。传说上古时代，炎帝有个女儿。一天，她独自一人出海去玩，忽然海上刮起了大风，掀起了巨浪，顿时天昏地暗。她来不及上岸，淹死了。她死后化作一只小鸟，名字叫精卫。精卫恨透了大海，他想，我非把大海填平不可。于是他一次又一次地从身上衔来石子和树枝扔进大海里，石子和树枝都被海浪冲走了。尽管这样，精卫填海的决心一点儿也没动摇，还是不停地从山上衔来石子和树枝扔进大海里。后来，人们用精卫填海表示不怕艰难、努力奋斗、坚持到底的决心。翻译：自相矛盾。很久很久以前，有一个人在街上卖兵器，他手里拿着一只长矛，大声叫卖：我的矛是天下最锋利的，什么东西都挡不住它。说完，他手持长矛向身后的墙上用力刺去，结果墙上穿了一个洞。周围的人看了都鼓起掌来，还有人在高声叫好：好矛，真是好矛。卖兵器的人听了十分得意，于是又举起一块厚厚的盾牌来叫卖：你们看，这块盾是天下最坚固的，什么兵器都刺不穿它。周围的人听了都感到奇怪。有一个士兵上前问道：用你的长矛刺你的盾又会怎样呢？周围的人听后都笑了。卖兵器的人傻眼了，不知道如何回答，只好收起兵器赶快走了。精卫填海。传说上古时代，炎帝有个女儿。一天，她独自一人出海去玩，忽然海上刮起了大风，掀起了巨浪，顿时天昏地暗。她来不及上岸，淹死了。
他死后化作一只小鸟，名字叫精卫。精卫恨透了大海，他想，我非把大海填平不可。于是他一次又一次地从身上衔来石子和树枝扔进大海里，石子和树枝都被海浪冲走了。尽管这样，精卫填海的决心一点儿也没动摇，还是不停地从山上衔来石子和树枝扔进大海里。后来，人们用精卫填海表示不怕艰难、努力奋斗、坚持到底的决心。生字，毛，摸熬毛，摸熬毛。矛盾，长矛，自相矛盾。盾，得问盾，得问盾。矛盾，盾牌，后盾。兵，播音兵，播音兵。兵器，士兵，兵马。气，七义气，七义气。兵器，机器，武器，电器。尺，尺，尺。主持，坚持，支持。刺，刺，刺。刺刀，刺伤，鱼刺。尖，鸡安尖，鸡安尖。坚持，坚决，坚定，坚强。固，歌舞固，歌舞固。
坚固、固体、固定。傻，是啊傻，是啊傻。傻子，傻瓜，傻笑。甜，特意安甜，特意安甜。填空、填表、填写。浪 ，l on 浪 ，l on 浪。浪花，风浪，海浪。昏，喝温昏，喝温昏。黄昏，昏暗，昏迷。烟，一安烟，一安烟。淹没，淹死。恨，喝恩恨，喝恩恨。痛恨，怨恨，仇恨，悔恨。紧，鸡引紧，鸡引紧。尽管，尽量，尽快。斗 ，the old 斗 ，the old 斗。奋斗，斗争，战斗。词语：矛盾，矛盾；如何，如何；女儿，女儿。尽管，尽管。
奋斗，奋斗。坚持，坚持。到底，到底。句子，读句子。卖兵器的人十分得意，于是又举起一块厚厚的盾牌来叫卖。卖兵器的人十分得意，于是又举起一块厚厚的盾牌来叫卖。我非把大海填平不可。我非把大海填平不可。对话，情境对话。大家快来看啊，我这里有最好的矛和盾。你们看，我的矛是天下最锋利的，什么东西都可以刺穿。你刺给我们看看，行不行？当然行，好矛，真是好矛。我不但有好矛，还有好盾。你们看，这是天下最坚固的盾，什么兵器都刺不穿它。真的吗？当然了，我从来不说假话。慢着，我问你一个问题。你说你的矛是天下最锋利的，你的盾又是天下最坚固的，那么用你的矛刺你的盾又会怎样呢？ 对，那会怎样呢？那会怎样呢？哈哈。